设起了椒麻大杂烩。看，他还多送了这种辣椒油包，特别香。这一袋是一斤。我拍的哈，这个是六种食材的，里面包括鸭掌了、鸡脚筋、鸡爪，还有什么三角骨，六种食材，还有五种食材的，就是没有鸭掌。看，大鸭掌，一般呢都是两个鸭掌，这种大鸭掌。尝一口啊，脱骨了。还有贡菜，鸡脚筋，三角骨。这是鸡爪，特别好吃。爱吃的赶紧拍。而且这个鸡爪真香。